阿亮哥讲故事：小鸟说话。我有一只小鸟，它很好看，它的头是红色的，嘴是白色的，翅膀是黄色和蓝色的。它是我的生日礼物。我每天教它说话。早上我说早上好，它不开口；晚上我说明天见，它也不开口。过了1个多月，有一天早上5点，听到弟弟哭，开门一看，是我的小鸟。晚上我洗澡的时候，听到有电话，开门一看，又是我的小鸟。上个星期四，家里没有人，我的小鸟学弟弟哭，哭了2个多小时。有人听到后给警察打电话，警察来了，打开门，小鸟说早上好，警察笑了。妈妈很生气，把他赶进厨房。出来时，他又说话了，他说对不起，那自己做了什么？从那天开始，他学会了很多话，做作业，9点了，快，都是妈妈喜欢说的话。妈妈很高兴，可是我不喜欢听。昨天我的小弟弟也学会了这些话，做作业，9点了，快。